这安徽呀，净出名酒。哼，我还不知道吗？安徽什么酒我都知道。那我考考你，少女腿一抬。口子酒。少男腿一抬。金肘子酒。我再考考你，老太太腿一抬。古井贡酒。老头腿一抬。圣泉干啤酒。我就不信了啊，我腿一抬。你不知道剑南春。一江春水已流干，两座山峰成冰川，昔日美景今不在，只剩两粒葡萄干。枯草丛里到处翻，始终不见枪核弹，岁月沧桑不饶人，只剩一根萝卜干。睡觉。老公啊，真没意思。那我给你破个闷吧。行啊。你说草窝里有个贼，单枪匹马挂俩锤。你咋这么骚呢？我也给你破个闷吧。草窝里有个鬼，披头散发咧个嘴。窗外阳光明媚，床上阿哥阿妹。阿哥为何劳累？阿哥创造人类，小妹儿为何流泪？阿哥知识不对。没事，抽根小烟。好在这是个门，要是个女人的话早就急死了，连个洞都找不到。好在这是个门，要是个女人的话早进进去了。白天没鸡巴事儿，晚上鸡巴没事儿，闲来无事儿。白天空洞洞，晚上洞空空，有求必应。你敢想，两颗蛋，二十多年没成长。我也是嘛，一条河两座山，二十多年没人帮。鱼篇微信火爆视频社区，点击搜索，再点击公众号搜索 YQQ441 YQQ441 即可进群。